哇，看见没有，我这个 Blend 这个蓝色的键都没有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爱玩玩具的童爸爸。这个二手收的我有点心凉凉啊，算了，继续测吧。那么忍的地方依然是软胶材质，而且偷胶跑不掉的。但是呢，有一说一，整个这个枪很扎实，很结实。再从它的成色来看，应该是经历了伊拉克、叙利亚的战火纷飞。然后这里用拼音的念法 GUN 歌稳，嘿嘿，开个玩笑啊，懂的都懂。好吧，直接开机听音效。那么这把武器一共有3种形态的音效，我们都分别演示一下。按动键盘上的按钮可以触发强化攻击，但是随便怎么按实际上都是一样的。然后是刀形态。最后枪形态。好的，它的基础音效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接下来我们联动一下卡带试一试，顺便大家看一下这个卡槽有多脏啊，感觉是从土里面挖出来的。那么插入卡带以后，你再去按这个扳机啊，它依然是触发刚才那个音效，即便是你按了按钮，也不会有任何变化。快速给大家演示一次，对吧？没有任何变化。那接下来我们插入一个卡带试一试。除了卡带报菜名不一样，必杀没有变化。双卡再试一下。和单卡带一样啊，除了卡带自身的音效以外，加了一个喷嚏就直接来必杀了。那也就是说，这把武器能够提供的音效就是6+1啊，分别3个形态，有2组音效，然后插入卡带有一个必杀。虽然武器的玩法不多，但价格基本上都比较低，但是大家买的时候还是注意一下成色吧。好了。